就叫小黑吧。啊，就定了。我叫小白，他叫小黑，不好吗？太随便了吧。难道我的名字也是你们随便起的？仔细想想，罗小黑这名字还蛮有深度的。诶，醒了。嗨。诶，你吓到他了。小黑，不要怕哦。出来吧。嗯，对不起。啊，妈妈，盘子呢？不知道啊，不是我呀。我知道呀，难道是被小黑拖进去了？不会吧，你过去看看。不会有什么吧？嗯，他出来了。什么情况？怎么突然变这么乖了？刚才一定是被你吓到了。他的舌头是蓝色的吗？猫的舌头是蓝色的吗？我怎么知道？好了，明天要去买猫砂和猫砂盆哦。啊，那是什么呀？就是猫猫的厕所啦。不能在卫生间吗？你找只能蹲马桶的猫给我看看。那嗯，你一定不是一只普通的猫，你到底是从哪里来的呢？你这么乖，主人应该很喜欢你吧？嗯，一定是因为不得已的原因才离开你的。从此以后，我就是你的主人了，我叫罗小白，请多多指教啦，小黑同学。小黑。其实我是一个被诅咒的王子，谢谢你帮我解开诅咒。是因为我亲你吗？是的。好没创意呀。今天晚上愿意去我的城堡吗？我要好好答谢你。不行啊，明天还要上课呢。那我周末来接你。好啊。谛听，天明珠被盗，你可知罪？谛听知罪，请给我一个将功抵过的机会。谛听一定会寻回天明珠。茫茫人海，谈何容易？那妖怪中了我一计，被我打回原形，所以他应该就在附近。好吧，一定要带回来。谢老君。Thank you.